耶和华我的主啊，求你使我放下心中，放下心中所爱。耶和华我的主啊，求你使我打碎心中偶像，直到我在敬拜中献上自己为祭，无怨无悔，永不回头。直到我在祭坛那里得着命定，无怨无悔，我在这里依恋你，依恋你，烧我踩我在这里依恋你，依恋你，烧我踩我依恋你，为这世界黑暗的角落我在这里，为那不曾被安慰的灵魂，我在这里依恋你，我在这里依恋你。弟兄姊妹，呢個世界仲有好多人喺黑暗裏邊係未揾到主耶穌基督嘅真光，佢哋喺度等住我哋，等住我哋去安慰佢哋，等住我哋嚟到去高舉神嘅名。讓我哋一齊嘅同心合意嘅去興旺福音，高舉主嘅名。耶和華我的主啊，求你使我放下心中所愛。耶和華我的主啊，求你使我打碎心中偶像，直到我在敬拜中獻上自己為祭，無怨無悔，永不回頭。直到我在祭壇那裡得着命定，無怨無悔，我在這裡依戀你，依戀你，燒我踩我在這裡依戀你，依戀你，燒我踩我依戀你，為這世界黑暗的角落我在這裡，為那不曾被安慰的靈魂，我在這裡依戀你，我在這裡依戀你。弟兄姊妹，我哋一同起立，我哋一齊回應神佢自己嘅呼召，好唔好？話俾神聽，我在這裡，請差遣我。我哋一齊誠心嘅話俾主聽，主佢一定會垂聽我哋嘅。耶和華我的，我哋唱廣東話吓。求你使我放下心中所愛。耶和華我的主啊，求
求你使我得碎心中偶像，直到我在敬拜中獻上自己為罪，無怨無悔，永不回頭，直到我在祭壇那裏得着命定，無怨無悔，我在這裏獻你，獻你，燒我柴我在這裏獻你，獻你，燒我柴我獻你，為這世界黑暗的角落，我在這裏，為那不曾被趕壞的靈魂，我在這裏。